欧盟这下可亏大了，他们怎么也没想到俄罗斯会把他们的飞机扣押了。前不久，欧盟表示希望收回租赁给俄罗斯的500架飞机。毛将一想起之前3000亿外汇被冻结的事儿，就气得脑瓜子突突的。既然你做事都那么绝了，那我凭啥惯着你？于是直接表示，你们啥时候租给我们飞机了？在我们的地盘，那就是我们自己的飞机。这下可给欧盟整懵逼了。好家伙，这一波可是血亏啊！合着我们这飞机是要不回来了是吗？据环球时报报道，俄罗斯国内的航空公司一共租用了780架飞机，其中515架飞机都是从西方各国的手里租赁过来的。这些飞机几乎都是民用客机，双方谈合作的时候那可是非常开心的，签订了1年的租期。但是谁成想，短短1年，俄罗斯就发生了这么大的一件事儿。随着俄乌局势的不断升级，这群小老板们也是焦灼的紧，生怕自己的飞机会折损在俄罗斯手里，所以想要赶紧收回。这个时候熊将还是很好说话的，表示这不租期还没到吗？等租期到了，自然就把飞机还给你们了。但是赶巧不巧的是，西方各国开始了对熊将的种种制裁，各方面的经济制裁几乎压得俄罗斯喘不过来气。这些航空公司也实在没个眼力劲儿，还真当战斗民族是个好拿捏的主。仗着有欧盟的撑腰，再次硬气地向俄罗斯表示要终止租赁合同，并要求俄罗斯在3月28日之前归还所有租赁的飞机。本想着这波是稳赚不赔的生意，但谁成想俄罗斯压根就不吃他们那一套，一肚子的气，正愁没地方发泄呢。这些航空公司就上赶着来当出气筒。现在别说是解除合同了，就是这500多架飞机能不能要回来都是个问题。更让欧盟头疼的是，现在俄罗斯的卢布下滑的比过山车还猛。如果欧盟航空公司强行解除合同，毛子一急用卢布结算租金，那可就真的亏得裤衩都不剩了。就在这些小老板们还在担心俄罗斯会不会耍小心眼儿，用卢布给他们结算租赁费的时候，俄罗斯双手一摊，不装了，我们压根儿没打算把飞机还给你们。惊不惊喜，意不意外？这500架飞机很有可能被俄罗斯当作国家资产直接给没收了。这些小老板一听，那可是急得直跳脚，纷纷谴责俄罗斯这样做太不地道了。但是不用说，大家都懂。最先不讲武德的是欧美国家，毛将此举就是比着葫芦画瓢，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自俄乌冲突爆发之后，不少欧美国家就在心底里打起了自己的小算盘，想要趁火打劫一番，直接没收了熊将在欧美的资产。据俄媒报道，俄罗斯中央银行3000亿外汇遭到冻结，他们甚至还放出狠话，要将这笔钱用在乌克兰的战后重建上。这波操作可直接给俄罗斯看麻了。你做慈善咱管不着，但是能不能别用我的钱啊？要知道俄罗斯的每一分钱都来之不易，都是在老美的各种使绊子下一毛一毛攒下来的。更过分的是，西方各国并不满足于此，还把手伸向了俄罗斯的富豪，直接扣押了人家几十亿的游艇和资产。这熊将都快憋屈死了，怎么着也得给他们放血，给自己出气吧。既然你没收我的资产，那我没收你500架飞机怎么了？那些飞机的总价值可是高达100多亿美元，折合人民币635亿元。欧盟会白白让这些钱打水漂吗？根据数据显示，全球最大的商用飞机租赁公司 AirCap 向俄罗斯航空公司租赁的飞机最多，约142架，主要机型为空客 A320 和波音737。他们最近的财务报表显示，他们租给俄罗斯的飞机约占其飞机总数的 5%。 另一家大型飞机租赁公司三井住友在俄拥有35架租赁飞机。现在这2家公司都沉默不语了。其实他们都知道，短时间内将数百架飞机从俄罗斯收回本身就是项不可能完成的事情。因为双向禁飞令的实施，导致欧洲往来俄罗斯的航班已经全部暂停，就是俄罗斯愿意归还，这些飞机也飞不回欧盟。但是在各种制裁之下，熊将别无选择，只能将这些飞机国有化。如果俄罗斯一直不归还飞机，这些飞机会飞到哪里去？要知道，不管是客机还是货机，都需要日常维护和零件更换的。但是2大制造商波音和空客切断了俄获得维修所需要的设备和零部件的补给，波音还关闭了其在莫斯科的设计中心。如果没有定期的维护，这些飞机再使用下去是有很大的安全隐患的。不仅日后的保养和更换航空零部件成为了一个很大的问题，再加上俄罗斯的气候不适宜储存这些飞机，可想而知这些飞机最后的结局。欧盟这下可是小寡妇上坟，越哭越伤心了。
本来想跟风制裁熊将，结果反被拿捏，500架飞机白白打了水漂，想从俄罗斯手里要回去，做梦吧你！除非你先将我们的资产吐出来。但是根据英国路透社的消息来看，俄罗斯很有可能直接将这500架飞机占为己有，那么欧盟航空将面临巨额的亏损。听到这个消息，就连保险公司都连夜扛着火车跑路了。这要是给他们理赔，估计自己搭进去都不够。既然飞机已经被扣押了，干急眼也没办法呀。身为一个生意人，只能想办法怎么将这个损失弥补上了。但是难就难在这个洞它压根就补不上。主要吧，现在这飞机都涨价了，而飞机涨价的原因主要是来自于俄罗斯的航空原材料涨价了。航空飞机发动机的主要原材料金属钯，最大的原产国就是俄罗斯。俄罗斯的金属钯占全球产量的 45%。如果没有俄罗斯端口的供应，大部分航空飞机的制造商就不得不以更贵的价格从其他国家购买，这就导致飞机的制造成本就会更高，那飞机的售价也会水涨船高。欧航的老板简直要哭晕在厕所里，这制裁来制裁去，怎么只有自己最亏本？不仅如此，还有一个原因也令他们头疼不已。由于各个国家对俄实施禁飞令，导致不少俄罗斯的飞机都无法再飞国际航线，于是熊将就反手掏了一波，实施了反制裁禁飞令，这就导致一波欧洲航班就很难受了。毕竟论国土面积来看，怎么说都是熊将占便宜，而欧航想要在国际航线上绕开俄罗斯，光是油费都要多消耗30%。现在油价多贵，大家都知道，这烧的哪是油，烧的简直是欧航小老板们的眼泪啊！这成本增加了不说，甚至还要增加数倍的飞行时间，这就导致顾客对航空公司的不满，久而久之形成恶性循环。这对本就不富裕的欧航来说，更是雪上加霜了。不论是哪种代价，都是欧航承担不起的。欧航这下被拿捏得死死的了，只能偷偷祈祷俄罗斯能把这500架飞机送回来，否则这回真的是冤大头了。不过以目前的行情来看，俄罗斯大概率是不会把飞机还回去了，毕竟是他们先耍赖皮的。身为战斗民族，怎么可能被一直拿捏呢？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对此大家有什么看法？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咱们下期不见不散。